台积电文教基金会甲新德县文化局合作，特别邀请台北的剧团来新德，甲学生介绍布袋戏的文化甲历史，互囡仔亲身体验安怎来人红仔，希望传统文化继续传落去。好香哦！来扇给你们闻一下啊！趣味的布袋戏表演，让台下的观众看甲笑嗨嗨。老师除了伫现场绍介传统布袋戏的演进历史，佮大家亲手操作布袋戏红仔，每一个学生体验了，拢感觉足新鲜的。很好玩，有发现哦，好难控制哦，就是你会很反直觉，像把手往这边靠，然后他的头就歪了。让我们更了解到一些台湾传统的文化。那特地有邀请在地的2个学校来体验这个木偶生旦净末丑里面的奥秘。注心推广传统文化，新德县文化局甲台积电文教基金会合作，找来传统戏剧表演团体，除了炸布袋戏红仔来演歌，佮带学生熟悉锣、鼓、鼓吹这传统的八卦乐器。安尼用较轻松、较趣味的方式来介绍，互咱的囡仔知影讲，台湾这么水的布袋戏。这个年轻的孩子比较是使用这个3C 的时代，那这样的传统剧曲对他们来说是比较陌生的。那透过这样的工作坊，实际上看到操偶师的示范，以及实际有一个操偶的体验，可以让他们更能感受到这个传统布袋戏。精彩布袋戏，互囡仔自细汉接触传统表演艺术，也伫活动中熟悉布袋戏的背景甲历史发展，培养学生的艺文素养，互台湾传统文化会当向下定根。记者杜君和新店报道。